这么过人性。每次来它都躲起来嘞。咪咪，躲到这里面不？躲那个里面，那个木头里面。哎呀，这塘里面的鱼开始动起来了，每天都在吊水位哦。我的枯草还有2排，打算把里面的枯草拔出来，种一点，种到别的地方去。已经收完小龙虾了，然后小塘喂完饲料了，现在来我的虾稻田放虾苗。这是今天的虾苗，这里应该有6、7斤吧，6斤应该是有的。主要是那个浮萍塘的，浮萍塘的苗子多一些。6分田的塘几乎没有苗子了，打算今天或者明天把它塘给干掉，还是放在这个6亩塘稻田里面。不知道这个塘出不出虾呀？以前种水稻的时候出过，有好几年没种了。让它们跑去，有几只死的。每2天喂一次饲料啊。今天小龙虾的价格还真不错，大虾40，中虾20，小虾10块。如果说哪天小虾都涨到了20块的话，那我今年就还能搞点钱。可是我现在还没有卖，我想今天或者明天下一点3.5的笼子吧，看看有没有大虾。如果有大虾的话，就可以卖了。猫咪在那里叫了，这是我特意留的一个鲫鱼，给猫咪吃的。猫咪，猫咪在等着我了，来，咪咪，来，咪咪，来，还有一个呢，来，猫咪，猫咪，来，哎，还有个躲在里面，昨天的3条鱼吃光了。来，猫咪，来，猫咪，来，来，来，咪咪，来吃吃吃。咪咪，来，来来来，给它们混熟一点，混熟一点就不怕我，就不会跑掉。来，咪咪，来来，咪咪，来来，咪咪，咪咪，吃啊，给你们扔过去了。来，昨天3条鱼应该保证它们不饿，今天搞了一点点饭过来了，只有1条鲫鱼了，本来有2条鲫鱼的。其实我们家小鲫鱼仔很多的，还有一个过来呀，咪咪，来，看来呀，我要把它抓过来了，咪咪，来，咪咪来，来哟，别躲起来了，咪咪，啊，咪咪来，哎，来，咪咪，来，咪咪吃鱼，吃鱼，啊，来吃鱼。不吃啊！来呀，咪咪，来，咪咪，来，来，好凶啊！这个最凶的、胆子最小的就是那一个。这2只猫咪，性格温顺一点，一直像老虎一样。你看我刚给它扔了一点吃的，它不也就在那里吃了？别倔强。他们有的人养猫养得跟狗一样，又会摇尾巴，还会跟着跑。到时候我在田里面搞虾，他们就跟着我跑，我还能给他们吃一点龙虾和一点鱼呢。天天多喊一喊他们，他们就不怕我。你看出来了吧？猫咪，猫咪，哎呀，其实它好凶的呢，出来抢的好厉害，饿了。猫咪，猫咪，第1天他们不吃，昨天吃了3只鱼，今天这么一点，我估计晚上都饿了。但我1天只喂1次。猫咪，好了，你们自己吃了，我要去干活去了。给他们把这块隐藏地盖好。因为有狗过来的时候，它们就可以藏进去。今天带了割草机过来了，带了1块电池，1块电池可以工作半小时左右。把黄豆边上的那个草割一下，
可能再过1个星期要收黄豆了。这个割草机就割这边上的草，看到没有？挨着黄豆的就把它割掉。水鸟我一来就把它们赶走了一些。水稻今天给它加水吧，抽2天的水，然后再施2包复合肥，让它们快点长。顺便就把我搞一点枯草过来，往这个稻田的4周种一圈，然后水自然落下去要1个星期左右，然后那个枯草就能够扎根。现在8点20，天气很热，赶紧把这块电的电池干完了就回去。割了1个小时，一边割一边扯，汗流浃背啊，太热了。这黄豆今年应该是收成最高的一年，不知道能收多少啊，希望多一点。据说现在黄豆只有2块1毛钱一斤了，往年都有接近3块钱一斤了。哎，这么便宜也挺好的。天气越来越热了，等一下把这里面的井水打开，先抽2天吧。又开始抽水了，水量感觉还可以。如果换成3寸或者4寸的话，那就完美了。把这里的开口打开，是个盖子。再把前面的灭虫灯刷一刷。哎呀，那个最凶的猫子哦，掉到厕所里面去了，掉到坑里面去了。那个最凶的猫咪，它自己不敢来咬，它要抢。今天搞了5个鱼过来了，还有鱼掉进去了吗？哎呀，掉进去了！老子，猫咪，猫咪，猫咪，多摸一摸，猫咪，猫咪，等着我嘞！我还没有来，它就叫，它们饿了。猫咪，哎，别打架咯，有咯，今天是5个嘞，够你们吃嘞。这5条鱼估计它们吃不太饱啊。赶紧长大了自己去抓鸟，抓到龙虾也可以吃。吃的好凶啊！爸，你说最凶的猫咪是哪个？这个的，这个最凶。它胆子很小，但是它很凶，它的警惕性特别高，声音也特别大。它喜欢抢呢，它又怕我，你看它不敢靠近我。猫咪，好凶啊！它在那里嚎叫。那个鱼它不吃呢，它就喜欢抢。哦，爱抢这只猫的。是啊，它喜欢抢。这只猫就没有抢的嘞。猫咪，给它们搞点好吃的这几天。看，今天我搞了鱼，泡点汤，这么大一盆，今天应该吃得饱了。那只猫咪依旧是很胆怯啊，胆怯不敢来呀。猫咪来，能吃的猫咪长得大一些，长得快一些。我把它抓过来。猫咪天天我抓，来，猫咪，不知道身上有虱子没有？你看，抓出来它就吃，不抓出来就在里面看着。